那接下来第二个远距沟通工具 Jandy， 这是一个非常适合台湾人使用的沟通软体吼。它的优点就是操作界面很直觉，和大家熟悉的 LINE 非常相似。简单来说吼，Jandy有以下3个优点。第一个优点，它的界面设计简洁好上手，对不太会使用电脑的员工也可以快速的使用。那你可以在 Jandy 上面发讯息啦、分享档案，就像是在使用 LINE 一样，非常简单。第二个优点 ，Jandy 的搜寻功能很强大，它可以针对讯息的内容啊、档案类型啊等等的条件下去做筛选，所以过去的聊天记录啊，就很快都能够找到。那第3个优点就是 Jandy 内建的代办事项、日历、专案看板等等的功能，可以让团队建立整个任务的追踪进度，对于远距离工作的提高效率非常有帮助。那在台湾呢，已经有不少的中小企业就是采用Jandy作为远